年了，气温也下降了，太阳都没有，阴天，风还大。看这风有多大，厨房那块的东西都给刮得噼里啪啦的，我得过去看看，顺便拿点榛蘑，小鸡炖蘑菇，东北菜。这是我过8月节回东北自己亲自上山采的，还有我的朋友大肉串子，陆涛给邮来的。赶紧上厨房那看看去，刚才我听刮的噼里啪啦的，把厨房什么东西给刮跑了。这风也太大了，厨房也稳稳当当的搁这块呢，一动没动，就是上边的篷布啊，刮的呼嘎呼嘎的来回起伏。看看外边这东西，别把锅给我刮跑了就行了。没事，看看这2个锅2个灶都在这儿呢，还没有刮跑。厨房里边没有风，把这蘑菇放这块。今天这风刮的也太大了，看看这树，钓鱼点了，下雨了啊！这帐篷又刮倒了，啊，下上雨了，现在外边已经下雨了。今天冷啊，看这大风，看这树刮的，帐篷是支不住了。上回刮大风也给它刮倒了，今天这大风又给它刮倒了，看见了没？这帐篷4个角啊，全是用绳拴着的，要没有这4个绳，这个帐篷就刮飞了。赶紧就把帐篷收起来。这蘑菇得提前泡上，明天吃，今天就得泡。泡好了之后，这个蘑菇吃着口感好。把柴火刮一地，看这块是我捡的木头，都刮地下了，还有快递的纸壳子，刮的满地都是。锅不用管，我们这锅全是铁锅铁灶，风不会刮起来的。风要是把这个锅给刮跑了，那得多大的风啊！锅就放着放着不动了。刮大风，离这树远一些。这树干我看着它都已经枯干了，如果风要大的话，容易把这树刮折了。今天这风太大了，看看啊，这个厨房里边这个篷布，这块用棍支的，这来回一刮一刮的刮漏了，给你们看一下。哎，哈，已经顶漏了啊！这风力量太大了，看这篷布刮的，它虽然说是有风，这里边也感觉不到有风，它只是篷布刮起来了。这大风把这篷布都鼓坏了，上来把篷布上边用板子都给它压一压。这么多道绳子都没当事儿，风都能给鼓起来。这大风也太大了，这不又压上了这么多的大板子、木头杆子，全都压到顶上了。好长时间没上这边来溜达了哈。啊，原来这边这个别墅1楼这块也被人占了，也有人住了。看看这块挡的啊，门也都挡上了，里边也都拾掇干净了。这里边我就不进去了，车也人没在这块，车也没在这块，不能私自闯人家，这叫私闯民宅，在外边看看就可以了。搬进别墅，在别墅在这块做饭呢，朋友们看没看见？这块做饭的地方就是我原先在这块做饭的地方。我原先就是把柴火炉放在这块，你这柴火炉跟我的一样啊。我也是这么大的柴火炉。这块就一样，没有窗户，没有灯，带个头灯。这小柴火炉烧的也挺旺哈。你别说啊，要天冷的时候，你点着小柴火炉，搁这取暖就可以了。对呀，对，连取暖的什么都行。
今天天就冷啊。吃完饭又上朋友这块转一圈，又来个新的朋友，这又有伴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这段视频就到这儿了，咱们下一个视频见，拜拜。